大家好，欢迎来到小蜗牛在囧途，我是岛主。那现在呢，我就在这个费德姆的生产车间内啊，然后正好它这有一款是它新推出来的460拖挂房车，带大家参观一下。整车的长呢是5米92，高是2米88，宽是2米38啊，这是一个整体的一个尺寸。然后它这个车这里有一个比较大的一个通透的一个储物舱，这边是一个抽拉式厨房，应该是这里是一个抽拉式的厨房。像我们选那个抽拉式厨房的时候，还是选那种带防风功能的啊，不然的话风一吹火很容易熄灭。然后它这款车的车窗啊是蛮漂亮的，它的车窗就是说只是一个有个线条的，跟我之前那个方方正正的就不太一样了，相对时尚感要好一点。打开门之后啊，它的纱窗跟我那之前差不多的，但是有个好的地方就是说它现在这个防尘门也带隐私帘了，我的定制款的也带一样的门，这样的话即使在室内灯亮的话，外面的人也看不到里面就是有没有人活动啊，也看不到你们灯亮不亮，所以这算是个隐私帘，挺好的。然后它有了这个帘之后啊，也有个好处，我看它这个好像是透亮的，对，这样的话外面有人的话不像原来那种磨砂的，有人敲门你不知道是谁，这个有人敲门的话，你把帘拉下来一看，哦，认不认识，是否给他开门，相对安全一点。这个设计蛮好的，推荐所有厂家啊，都选这种带隐私帘的这个车门。好，我们先去车里面看一下。哇，车里还是很漂亮的。这个就是也是一个比较去年比较火的一个布局吧，就是固定大床啊，然后旁边就是卡座。卫生间放在后边，然后这里有个料理台。它这个做的比较好的地方就是一圈都有吊柜，所以储物空间比较多。包括它，哎，床的上边，这前面也可以放东西的，做工还可以的。这个就是一个固定的大床，下面有很大的这个储物的空间啊，非常的通透。然后这边上面应该是衣柜，下面就是一个85升的冰箱，这也是目前房车的主流配置。把这个卡座有多少？应该是90公分啊，90公分左右，1米左右吧。然后把它桌子放下去，就可以变成一个1米乘以将近1米9几了。他说1米95左右吧的一个床，睡一个人没问题的。后面这就是一个电磁炉啊，洗菜池。这边还有柜子，这里就是卫生间，卫生间有个外推的大窗啊，换气扇。它是标配的是还是怎么配的，都是这个有这个赛特福德的马桶的。卫生间挺大的，蛮宽敞。它这个空调用的是一般是豪华 C 型车上才会选用的这个，而且还是个多美达的，还不是其他品牌的啊，空调不错。空调也是下了血本了，我们定制版的空调也是这款啊。哇，它这个控制面板是挺酷的，还带着他们费德姆的 logo， 都是触摸的。还有灯带的灯，挺好的。这个面板挺酷的，这个面板一般也是在这种就是 C 型车上常见的，拖挂房车里面很少用到这么档次这么高的控制面板吧。这款车呢整体的布局感觉还是有点意思的啊，这种布局就是比较宽敞比较通畅啊，但是我的定制版不是这种布局，因为它这个如果要是睡就是4个人的话就比较那什么了，4个人就比较挤了。首先这个床睡2个人不太好睡，还有就是这2个床的私密性差一点啊，没有什么私密性了。我设计那款是2室2厅一卫一厨，都有独立的封闭空间，这样住2家人是很好住的，带老爸老妈出去住比较方便一点。它这款呢就是适合于1家3口啊，或者是2、3个人啊，夫妻两个玩这个房车是最好的，因为正好你看这边有一个床，睡觉睡这里，然后嘛生活呀吃饭啊在这边，空间也蛮大的，所以2个人的房车生活呢适合于这种布局。如果是4个人呢，可能就是因为床也不够嘛，可能比较小了，如果再弄个吊床的话比较拥挤，上面吊柜也就没有了，这个储物空间还是蛮多的。
下面呢，我们就把这个费德姆460这款房车的配置跟大家说一下。首先说一下底盘，它的底盘啊、扭力轴、支架、导向轮、这个撞刹系统全部都是这个德国外科原装进口的。它的电呢配的是400瓦的太阳能电板、200安时的太阳能胶体电池、2000瓦的逆变器啊。空调配的是这个是瑞典的一个品牌房车专用顶置空调多美达啊，这个品牌叫多美达的。冰箱用的是房车专用12伏这个冰箱啊，85升的。马桶用的是赛特福德的便携式马桶。水箱是120升净水箱、70升灰水箱啊，它就不太好记。基本上就是这样的一个配置，然后还配备了这个柴油燃油的这个取暖器，还有这个燃气热水器，基本上就是日常的用的都配齐了，这就是这车的基本的配置。这款车的价格呢就是135,800啊，那如果有喜欢这辆房车的小伙伴呢，可以私信我啊，我把这个厂家销售人员那个联系方式推送给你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，那继续关注小蜗牛在囧途，分享更多房车资讯，然后下面几个视频就会分享我的定制款的房车了。我定制款的房车已经在生产了，估计他们要是赶得快一点的话一周左右吧，慢一点10天也差不多了，到时候我的新车就可以和大家见面了。我也很期待开着我的新车去边疆万里行。好了，今天就到这里，感谢大家的支持，拜拜。